好，来到这个耳机的重头戏了。好，来到这个耳机重头戏的就是它的降噪跟它的音讯处。好，来到这个耳机的重头戏，它有主动式降噪跟 pass through， 就是声音穿透功能。那我已经把它全部我想要讲的全部列出来，就是有一些问题啊，还有我觉得不是很 OK 的地方。那我们就一个一个来讲。第一个就是它的降噪是没有防风效果，所以你在户外啊，就是你坐在公园里想要听音乐，哦，有阵风出来，你就会降噪就呜呜呜很吵，然后有不太好的效果。那你开启降噪之后，你开启降噪模式之后，你的低音会稍微有一点解析。那你开启降噪模式之后，你的低音会损失一些细节，就变成。那你开启降噪之后，你的低音会损失一些细节，那。那你开启降噪的时候，那你开启降噪后，你低音会损失一些细节，那你的低音会有一点像是，那你开启降噪之后，你的低音会损失一些细节，而且它的低音我觉得处理不是很好，就是它的底噪。那你开启降噪之后，它的低音的细节就会损失一些些。那你开启降噪之后，你就会损失一些低音的细节，而且它的低音部分，我觉得它的降噪处理不是很好，它还会呈现一些有点像是底噪的低音的底噪这样子，嗡嗡嗡嗡嗡这样子。那在环境中，如果有一个高频、中高频的声音，那在环境中如果有一个中高频的声音，那它，那如果会环，那你在那个环境中如果。你在听音乐的环境中，如果你有一个中高频的声音的话，那你在听音乐的环境中，如果有一个中高频的音，那在听音乐的环境，那个环境音有一个中高频的声音的话，那它有的时候会出现一些奇怪的“咿咿咿”电子的声音，就是它处理不好的地方。然后呢，它的处理效果也不是很好，就是你的中高音频的部分、噪音的部分，它几乎只有过滤掉可能60%之类的，40%。那如果你在听音乐那个环境，那个环境的噪音呢？如果你在听音乐，那个环境的噪音呢，比较偏向于中高音频的话，它有的时候会发生一些叽叽叽，然后有点电子的声音，就是它处理不是很 OK 的。那而且它的中高音频的降噪，我觉得也没有到很好，可能只能抵消40%之类的。那你还有60%中高音频，你都还是听得到，所以你别人在讲话啊，或者是有比较尖锐交通的声音，就没有办法过滤掉。那在低频的降噪，那低，那至于低频的，那至于低频的降噪，我觉得也不是很 OK， 就变成它在一些比较多变的环境，像是在捷运、火车车厢里面，或是你在餐厅，那在它在低频的降。
那它在低频的降噪，我觉得它的处理也不是很 OK。就像是你在餐厅里啊那种比较多变的环境，或者是火车车厢、捷运车厢这种比较多变，会有动来动去不。那低频的降噪处理，我觉得也不是很 OK。像是你在一些比较多变的环境，像是餐厅里面，或是火车、捷运车厢里面这种。不定时会有了奇怪的低频噪音的话，奇怪低频噪音。在低频处理我，那在低频降噪的部分，那在低频降噪处理，我觉得也不是很 OK， 就变成。那在低频降噪的部分，我觉得也不是很 OK。在低频降噪的时候，我觉得不是，我觉得在低频降噪的时候，我觉得也。在低频降，那这个耳机在低频降噪的时候，我觉得也不是很 OK， 就变成如果你在一个多变的环境，像是捷运车厢啊、火车车厢，或者是餐厅里面这种一下有低频，一下没有低频的这种变换的环境下，它的低频会有点像是跟不上、来不及处理的概念，就变成来一个低频，它想要抵消掉，结果它慢了一拍，就变成它把一个低频再更的放大，所以它就是用一个低频。那在低频，那在降，那低频降噪的部分，我觉得也不是很 OK。就如果你是在一个正常的环境，我觉得它的低频降噪也不是很完美。我觉得它的低频降噪也不是很 OK， 就变成你如果在一个环境里面，单纯只有一个很稳定的冷气声音啊、冰箱的声音，那我觉得算是还可以，你还是听得到那些声音，但是处理的，那我觉得它低频降噪的部分就算是还。我觉得它低频降噪的部分也不是很 OK。那我觉得它低频，那至于它的低频降噪，我真的觉得它不是很 OK。就如果你是在一个稳，那至于它的低频降噪，我真的觉得不是很 OK。就如果你是在一个环境里，单纯只有一个除湿机、电风扇，那它的低频降噪，我觉得真的不是很 OK。就如果你是在一个环境。那它的低频降噪，我觉得真的也不是很。那它的低频降噪，我觉得也不是很 OK。就如果你是在一个只有电风扇或者是除湿机、冷气机、冷气，那我觉得它的低频降噪也不是很 OK。就如果你是在一个环境只有冷气啊、电风扇之类的稳定的低频的话，那它可以处理掉可能80%，这还可以啦。就你只听得到20%的。噪音这样子，那如果你是在一个比较多变的环境，像是餐厅里面啊、火车、捷运车厢里面这种一下有低频，一下没有低频，然后又有奇怪的不同音频的声音互相交错这样子，那它的处理就不是很 OK， 它就有点像是低频降噪，有点像是来一个低频波，然后它要抵消，所以就要往下嘛，但它的处理有点好像慢半拍吗？还是怎么样？就变成来一个低频波，然后。结果它慢半拍就变成低频波，然后它后来才一个抵消，所以它就变成再把外面的低频再放大在你耳朵里面，所以就变成更在轰炸你的耳朵。就我觉得它的处理不是很 OK 啦，就原本已经很吵了外面的低频，它又再更放大到你的耳朵里面，所以就是用更多的低频轰炸你耳朵，所以你大概听个十几分钟、半个小时，顶多半个小时，你耳朵就会开始痛了，因为它就一直持续的用低频轰炸你的耳朵。如果是一个稳定持续的低频，那还可以，它不会有这种现象出现。但是在火车车厢啊、捷运、餐厅，真的是耳朵会炸开来。